一位思念父亲的女儿在深夜食堂用最好的食材做拉面。她说父亲过世以前经常加班，吃的也不是很健康，所以她很想为夜归的爸爸们烹煮美味又营养的宵夜。而她的拉面最特别的就是搭配现场烧烤的猪肋排，超大分量，被顾客封为是地表最强。年轻的老板娘还提供豆腐煮面的服务，小小的行动拉面车所到之处都造成疯狂。这个七年级的女生说，赚钱当然重要，但是对她而言，能在深夜里端出一碗热腾腾又好吃的面，温暖顾客的心，才是她努力工作的最大动力。就是被顾客封为地表上最强的拉面，把碗公整个盖住，重达1.5公斤的是烤猪肋排，伸出长长龙骨的叫做鬼爪，有如坦克压境的叫做战车。每一天，台中丰原的夜都因为拉面而沸腾燃烧。天还没黑，拉面车旁边已经围坐一圈板凳。夜越深，板凳围越长。Hello， 然后用餐吗？那里面那里排队，我先放号码牌，坐一下。OK， 你好吗？从拿到号码牌到吃面下肚，等1个小时都很正常。担心顾客饿坏了，老板娘堂堂贴心的准备饼干。说排比较后面就要等1个小时，一个小时，因为我现场客满了，所以就给他们小吃。我有一次礼拜六放下去，都已经排一圈了，我还没来啊，都已经排一圈了，然后我放到5分钟没了，没有饼干了，这样每天大家真的都很饿。对啊。7、8个员工乱中有序，烤肉的烤肉，煮面的煮面，备料的备料。其实行动拉面车从早上开始就已经在中部各地作战。先把它下下来，等下三车料猪肋排18。只要50碗拉面，就亲自豆腐煮面。这一天，拉面部队把战线拉到埔里的汽车服务中心，让出来放最高纪录煮过10碗，200哦，对，像打仗一样。在总指挥堂堂的调度之下，大伙儿迅速各就各位。不一会儿，网络上疯狂流传超犯规的拉面已经上桌。是啊，我帮你收掌了。哇，这么多，这么大。对啊。可以丢两枪。烤炉上手握2支喷枪，负责升起地狱怪火的酷哥就是老板。
不爱上镜头的他，谈到火烤技术可是眉飞色舞。这个要技术很好。哎，对。都看到了。只有没有戴手套。啊，你没被看过。啊，我会看风啊，要闪啊。哦，看风向呀。哎，对。像今天的风就往哪边吹？没有风。没有风啊。没有风最好烤。最好烤。两种火源火力全开，飙到800度，急速加温几秒钟，肉品就飘出微焦香气，油脂滋滋作响。听闻拉面车开到埔里，有彰化的粉丝特别开一个小时的车程到现场等待，为了吃，为了吃啊，在新埔啊，很好吃，值得吗？开这样车子。就是有点那种焦香嘛，然后就是会有点那种感觉，有点脆脆那种感觉，就很好吃，而且就是不会柴，觉得肉干掉如果柴掉就不好吃。在行动车上作业讲究快速，但是事前的准备工作却相当冗长。汤头都是选择哈。水果蔬菜，养生健康最重要。蔬果高汤要天天熬煮，纯手工叉烧要腌要渍要绑要卤要烤，更是费工。这一款巨泡叉烧制成更是魔鬼。像这一个叉烧都要做好几天了。哦，这个哦，哎，这不是人做的。食材用好的，食物亲手做，偏偏人手只有夫妻两人。虽然忙到发昏，7年级的堂堂却很坚持。当初会买拉面，是因为思念经常夜归的父亲。我爸很早就走，然后其实饮食习惯对深夜或者是做很多做很晚的爸爸妈妈，其实吃起来都不健康，多少会有一些负担。对，所以我们就想要找一些做不一样的东西，然后让他们有多一点选择。因为男生通常都喜欢吃肉，对，所以我们就会用比较大组的肉给他们吃。我想到那一些什么龟爪战车什么的，就是卡通看太多啊，要符合时尚年轻人的潮流，知道吗？爸爸以前在工厂工作，几乎天天加班，饮食不正常。做女儿的常想，要是能做出美味又健康的宵夜，那有多好。希望大家可以吃到健康的东西，健康的面，对啊，比较不一样，不会说晚上的选择性比较少，让辛苦回家爸爸有吃很饱很开心的回家。对，所以我们来像夜间的啊，都是中年的男生，爸爸的几个，然后他们都会来就很开心，然后聊着几句这样。对，所以没有想到你爸爸爸爸呢。对。虽然来不及照顾好爸爸的胃，但是他把这份孝心放进端给顾客的每一碗拉面里，也就是这份心。他的拉面车开张短短一年，所到之处都造成疯狂。堂堂希望生意稳定之后，能到偏远乡镇为老人小孩煮面，让肉的香气、面的热气带给更多人温暖。同样是深夜食堂，这一家南投草屯的拉面店，许多第一次来的顾客都会迷路，因为小店就隐藏在稻田旁边的透天厝庭院。用餐空间的设计是仿照日本的屋台，老板会一边煮面一边和客人聊天，聊着聊着许多顾客就变成好朋友。其中一个客人在生命的尽头最想吃到的味道就是这一碗充满温度的面。老板说，每次站在料理台前都会想到这个朋友，也时时刻刻提醒自己，端出去的拉面不只要好吃，
最重要的是要有满满的爱和诚意。坐进木造屋台，就着灯笼的微光，等待料理端上桌。非常日本的氛围，让顾客们心甘情愿摸黑钻进乡间小路吃一碗拉面。汤头就是蛮浓郁的，然后又很香。我们想说，饭就是在日本比较有这种味道，对啊。啊，在这边的话就是乡间小路有这种味道，很难得这样子。煮面架势十足的是老板刘元昌。他说：“面条这样甩过更弹牙。你在甩面的时候啊，去除煮面水，让面皮啊进入汤的时候，煮面水会影响到汤的味道。对啊，啊顺便让面也在空中松弛的。对，主要是这样子。它可以练手背。可以，非常可以。道地的博多豚骨拉面，浓郁的汤头。”自制的叉烧肉和溏心蛋，搭配现烤鸡肉串。如果肚子还有空间，窑烤手工披萨也是店里的招牌餐食。这个饭好吃哦！大家都不好意思啊，谢谢谢谢，谢谢，下次再来哦，谢谢谢谢，拜拜。天黑以前，这个日式的深夜食堂其实就是稻田边的透天厝。如果不是飘出的香气太美味，还真不知道民宅内竟然隐藏红遍网路的限量版拉面。将近100度了嘛，刚100度，盐巴。在盐里面，对，盐封，所以它把那鲜味啊，一些都封在里面，热度就是里面灼透出来的，不像外面的那个电器啊，是从外面灼透进去，都里面所有外面会柴柴的，它是不会很鲜润，就把那个它是从里面灼透出来的。在窑烤炉前守着盐封叉烧肉的是70岁的父亲，号称是7年级的助手，原本退休了。儿子却在家里做拉面，老爸就跟在旁边边看边学，学着学着也学出专业。烤叉烧要2个多小时，熬高汤则需要一整天。这一锅就是我们所谓的豚骨高汤，它都是用大骨跟蔬菜啊下去熬煮的，对啊。然后它白灼的原因就是因为时间够久了。然后乳化，油脂乳化，所以就呈现这种白灼的，对啊，那当然这是个美味的来源。它在熬煮过程中都是不需要翻搅它，让它的骨髓啊，还有油脂啊去乳化，对啊。要常常去翻它。对，要一直去翻它。一直去翻它。对，所以在熬汤的过程会比较累一点点。鸡肉一块一块的串。也得耐着性子，前置作业耗时费工，如果不是高度的热情和兴趣，真的很难熬。刘元昌说：“还好自己很爱吃，也就是爱吃才会镜头不拿了，改拿锅铲。”经营拉面屋台之前，刘元昌是专业摄影师，擅长婚礼记录。你说跳痛，我觉得其实也还好。因为有时候在摄影的美学上面啊，拿在做食材的上面，其实也是 OK 啊。可是最大成长是发薪水的时候，我有办法发薪水给人家，然后看到别人开心的表情，那个时候我觉得是一个很愉悦。还有一个就是家人可以稳定有一个稳定的收入。那你说最大成长，我觉得是身心灵吧，因为这个工作那么繁杂，然后客人那么多。比较起来都有很大的压力啦，都有很大的压力。我刚开店的时候，2个月瘦了14公斤。餐饮业
业虽然是门外汉，但是拉面的制作却很内行。面粉选用历史将近140年的九州鸟月面粉，日晒熟成需要2天2夜。这是用日本鸟月制粉的歌磨系列的面粉所制成的，然后当然会加了日本的贝壳粉在里面，增加它的弹口性，所以它的风味主要就来自于原本的小麦香气，而不是其他的添加剂。而用餐空间打造成屋台，是希望能拉近和顾客的距离。基本上屋台就是台湾的路边摊，它在日本就是人与人最密切结合的地方，就是下班累了啊，去屋台啊，他们屋台是很小很挤的，然后人与人可以很喝了酒又很开心的在那边聊天啊，这是我很喜欢的，而不是说，如果你去店面吃一碗拉面啊，你可能一碗拉面给你啊，你就是安安静静的跟朋友一起吃。从煮面解说的过程当中，许多顾客变成朋友，其中一位常客在生命走到尽头的时候，最想念的味道还是刘元昌的拉面。等一下，这边是有很多小故事，然后这个故事比较特别，原因是在说他在往生前，还想吃我这碗拉面。然后印象很深刻，就是你会让人家有记忆的拉面，这是让我觉得很感动的，就是，所以我才讲说，为什么拉面是有温度的？因为如果我只给你拉面吃，不跟你解说，不跟你互动，不跟你讲解，不跟你讲说要加大蒜好吃什么的，都不跟你讲，那基本上它只是一碗50份的拉面，它只是一碗拉面。可是我会跟你互动，跟你讲解，跟你聊天，跟你分享说这拉面要怎么吃，它怎么由来，我用了多少心力在里面，那它就是一碗100份的拉面，因为这碗拉面用尽我一生的力量。这个是开店一年，后来我请他写的，因为那时候他已经生病，刚生病，对啊。后来他往生，后来我就跟他来讲说，帮你写块牌子吧，我把你放一起，所以我把这个牌子放在我最重要的位置，就时时警惕自己啊，就警惕自己，每天煮几碗不是重要，而是这一碗你真的要用心的去做它，这才是重要的事情。期许自己成为有温度的师傅，煮出有温度的拉面。尽管营业时间只有入夜以后的短短3个小时，刘元昌说他耗费的心力是一整天，是一辈子。而这样的信念和坚持，很快地获得顾客认同。靠着口碑，南投草屯田间的隐藏版食堂名气响亮的已经不再是隐藏版，如今事业小小有成。今年父亲节，刘元昌特别送了神秘礼物给无怨无悔当无几职员工的爸爸。我们以前年轻的时候去业务都到花莲宜兰那边去，所以很喜欢这档车。我去了，哇，真的是蛮惊讶的。哎，一想啊，哇，这两个儿子好贴心，感动的差点落泪。还好男孩不落泪，偷偷高兴啊！对对对对，是蛮高兴的，蛮温馨的哈。你的梦想车，对，对，亲情、爱情、友情，让深夜的乌台拉面有听不完的故事和说不完的故事。宜兰一家拉面店的老板拿下2次头城抢菇活动的冠军，也是最快爬上菇棚的纪录保持人。他还把运动家精神发挥在料理台，用耐心和毅力熬制汤头。果然，这碗冠军拉面就像他的抢菇竞技一样，赢得众人喝彩。店门还没开，已经有人潮在等待。
我要吃猪软骨拉面。猪软骨拉面。猪软骨拉面。这谁？异口同声，全是为了猪软骨拉面。瞬间大火炙烧，已经卤过的猪软骨软嫩外皮更添了层焦香口感。炙烧的瞬间，屋里屋外大家全神贯注，肉嫩骨烂，加上极度浓郁汤头，这就是一碗喜欢大口吃肉会让人魂萦梦牵的肉腩拉面。入口即化，非常浓郁，很好吃，一定要来吃哦。肉很暖 Q， 很好吃，那个香气说不出来，就很棒。很好吃，美味しい，等待值得的啦。对对对，我是今天特别请假来这边吃的。两年前，运动猛男开启拉面店，为了让客人吃得爽快、有感，才会限量推出猪软骨拉面。猪五花的下面，它腹部里面它会有带两条那个软骨，一只猪它只有两条而已，那两条我们就把它做成四份而已，限量就是说一个礼拜，啊，我们累计下来可能就是只有十几碗或二十碗，就是大概就这样子而已。拉面要吃得过瘾，空间气氛也很重要。它复制日本的屋台，狭长空间，一次只能挤进九个人吃面。当初在早点的时候，我们就是想说要像，就是要真正的像日本的敢吃面的感觉，所以那个空间就是故意找比较狭窄一点，因为日本一般几乎拉面店都是这样的空间，所以就是要有那种氛围。原本是位中餐厨师，在台菜料理里磨了十年之久，因为太太是拉面重度狂热者，才会试着转换跑道做起拉面。但要投其所好嘛，在我们宜兰很少有日式，就是很道地的，所以我都是跑去台北吃。对，我们这边吃不到，那你也会抓着他去吃。对对对，然后吃久，我就觉得说，其实这个应该会是一个趋势，而且就喜好者也蛮多的，就建议他可以尝试看看。既然要做，就做到位。于是他到日本拉面店学习正宗的博多煮法。汤到后面有给我熬，过程当中一定是会有一些不对的地方啊，就觉得会影响到汤头的味道了，然后那个就倒掉了。煮面的过程，那个时间没有抓好，没有抓对，那个面也是就马上就是丢掉了。汤头是拉面的灵魂，还没去日本前就一直试着自己熬汤，但怎么试就是煮不出道地的日本味。海外学成回来，终于开窍了，但这江湖一点绝，只能做，不能说太多。这个最少要熬13个小时这样，都是全骨下去熬的，没有添加一些蔬菜或其他一些有的没有的东西，因为这个比较传统，日本传统酒这个做法是这样子。全店的命脉都在这一锅。为了能吃出骨味骨香，一大早开工就要熬汤，直到入夜收摊，连着骨头的肉末不断被释出，因此得一次又一次的捞渣，耗费体力的厨房工作。还好有运动底子，但这一点力也只能算是小 case。七月头城抢菇活动热闹登场，林宗林摇身一变成了抢菇手。菇柱涂满牛油，爬了又滑，滑了还得再爬，使尽吃奶力量才能拔得头筹。2015年，他以倒翻棚的美姿，只花了8分9秒就登上14层楼高的棚顶平台，创下史上最快纪录。把它当成一项运动项目，然后来去练习准备，所以我们会比别人就是更爬得更快啊，就是能连霸的关系，就是在于我们时间准备的够，煮拉面的一那种一碗入碗的精神，然后去准备那个抢锅的精神是一样的。他是一个蛮有毅力的人，对，不会随便放弃。
不放弃，就像他经营的拉面店，金炖慢熬的高汤还会用来煮叉烧。他说叉烧口味不适合太浓，以免强过浓郁的肉骨汤头。至于每个星期限量贩售的猪软骨，腌制一碗后还得卤制5个小时，加日本酱油，一些日本的酒粕啊，然后蔬菜下去卤制。酒粕它是比较会有一个比较酒带一点清酒香这样。不管是叉烧还是猪软骨，上桌前都还是要经过这场瞬间火烤。因为自烧它的话，那个软骨它比较不会，吃起来比较不会油腻，它会减少它一吃起来的油腻度。那再来就是增加它的香度，然后酱自烧一下，它香味都整个都会出来这样子。一碗浓郁汤头的拉面不容易，细数出社会后，不管是做中餐还是夜市卖鸡排，参加运动竞技，总是能以入魂精神全力投入，自然成功没有想象中的困难。桃园一对夫妻原本在医院附近卖牛肉面，生意相当稳定，没想到医院搬走了，人潮也消失了。乐观的老板夫妇没有就此放弃，还飞到兰州去学手工拉面。那个时候老板已经45岁了，他说做面的师傅才20出头，但是为了求得手艺，还是得向小伙子虚心请益，就算被骂了也不敢吭声。好不容易学成之后，他把自家的牛肉面结合拉面，浓郁的汤头配上弹牙的面条，终于让面店东山再起。清炖拉面一碗，红烧拉面两碗，红烧拉面三碗，清炖刀削三碗。曾经有过一个客人等2个小时，然后我请他说等这么多，不然你明天再来好不好？生意做不完，大方的请客人明天再来。面店老板陈大方让客人甘心情愿等待的，除了现点现做现煮的手工拉面、刀削面，还有这汤浓肉大块的招牌牛肉面。还不错，味道蛮浓郁的，肉蛮 Q 软的，那不会说烂烂的，那蛮有嚼劲的。肉它煮的蛮入味的，啊，然后蛮鲜嫩，我给它打100分。红烧浓郁够劲，清炖清甜回甘，让陈大方稳坐桃园牛肉面王的100分牛肉面，香气一早就藏不住，在后场厨房蠢蠢欲动。自制牛油、爆炒八角、蒜头、姜末、冰糖、豆腐乳、辣椒酱和豆瓣酱，炒得满是馨香。老板娘黄延秋20年功夫，尽在这一锅香辣红艳里。老姜蒜头就是要烤才会香，配合辣椒酱，这样炒起来就很香了。天然新香料爆香，迫不及待抢攻嗅觉细胞，接着和牛大骨一起泡汤，熬煮红烧汤头，肉质 Q 弹的大块花腱肉穿烫去杂质血水后，共襄盛举，让汤底更显原汁原味。牛肉汤要浓郁滑顺，黄延秋还有这一包卤过牛筋的清汤底助阵，舌尖滑溜，口感满分。多胶原蛋白，牛筋汤哦，我现在手都黏的，那很黏很黏，那个都是胶原蛋白，对我们身体也很好啊。真材实料熬煮2个小时，就得把大块牛腱肉捞起，才不会过熟过老。捞起来，我继续，我大骨继续在里面慢慢的熬，然后肉呢，我会用一些盐汁起来。如果没有用一些盐汁给它泡着，它肉就很柴。你用盐汁泡着的话，它肉就会有水分，还有香气。黄延秋煮牛肉面没啥撇步，就是食材用好不嫌麻烦，分阶段叫提纲，最后合体就是一碗国色天香。这么会煮牛肉面其实是时势所逼，20多年前在桃园敏盛医院附近开早餐店，原本的独门生意因为竞争者陆续加入，收入无法支撑一家开销，生活遇上困境，黄延秋想尽办法寻找出路。湖北的老伯伯，他就在我们对面，我们店的对面那边做牛肉面，啊，我以前就是他的老主顾，
然后去吃吃吃，后来他就搬走了啦，搬到巴德。然后我就想说，那我们他没有在我们那边做了啊，我就说去跟他问说，老贝贝，我跟你协作牛肉面好吗？那是他每天做完早餐生意，就赶到桃园巴德去帮外省老贝贝当义工，挑菜洗碗样样来，用诚意感动老人家，倾囊相授。早餐卖完就去学？对。那你就跳没了？没有啊，人就是一定要付出才会有收获啊。那苦是苦一下子而已，我学起来我就可以我一辈子的工作啊。学会外省贝贝的眷村味后，黄延秋和先生开始从早餐卖到晚餐，终于在旧有的商圈拼出一条生路，除了睡觉就是赚钱。不过好景不长，15年前左右，闽盛医院搬迁新址，旧院区附近的人潮一夕之间消失，商机也随之退潮。黄延秋和先生再度面临人生考验。危机感是不会，只是说那时候因为那时候没有想到这些问题。想说哦，我要去大陆淘金，哦，大陆遍地是黄金，结果去那边以后呢，遍地都是陷阱。原本想趁着事业空档去对岸卖牛肉面，去了半年之后才发现经营环境不像台湾单纯，于是陈大方当机立断，决定回台湾重启炉灶。不过就在回来之前，偶然间他在福州吃到了兰州人做的拉面，转念一想。空手而回太过可惜，既然来到了中国，总得学点什么回来，才没白走一遭。于是，在朋友介绍下，他飞到甘肃从当学徒，要在手中拉出新的事业线。那你学拉面是几岁？我是15岁学拉面。15岁学新的东西，其实嘛就扁了。哎，很可怜哦。我的师傅都是20几岁。啊，然后他们如果说我做。做不来，做不好，他们骂我，我都不敢吭声呢。拉面得要靠双手揉捏甩拉调分缕析，因此和面时水量比一般的面条多一点，力道拿捏也更不简单。最主要是揉面，如果没有揉好的话，哈，它会很硬，拉不动。像这样就哎，这拉不动，一拉就断掉了。啊，你如果太软的话，哈，哎，拉起来。它就掉下去了。兰州拉面另一个特色就是得现场制作，没办法事先做好等客人，现点现做的面条口感弹牙有嚼劲，一推出就受到欢迎。不过也因为生意大好，让陈大方的双手一度拉到职业伤害，根本举不起来。后来还是买了压面机器帮忙，受伤的情况才稍微好转。刚开始做的时候哈，看到那么多的客人在那边等哈。而且那时候又拉不出来哈，真的心理压力非常的大，而且还很恐慌。那时候想说啊，我就面拿来就给他丢一丢就好了，我干嘛这么费力，这么费心费力？后来想一想呢，我的坚持还是对的。坚持做不一样的才有出路。陈大方另一项坚持就是积极打出自家好料的知名度，连续多年参加台北牛肉面节比赛，2013年抱回清炖组第三名，2014年进阶到了第二名。人大家都惊人看，我无要紧，因为每一家的做法都不一样。大方公开食材配方，陈大方有自信，火候和真诚没办法被拷贝。像是牛大骨、鸡架子，加上7种蔬果、牛腱心和金华火腿，下去细火慢熬4个小时的清炖牛肉汤，费工耗时，成本高，就没多少人愿意模仿。金华火腿熬出来的汤呢，哦，非常的甘甜呢，非常的好喝，它的成本非常的高，1公斤可能要1000块。剑心熟成之后，捞起冷却，厚切2公分，加上继续熬煮的清炖汤、手工面条，就是打动评审的美味组合。人生事业在中年遇上波折，陈大方把自己归零，当小伙子一样用真假，乐观不放弃，最终柳暗花明。
现在最大的愿望就是让这坚持的滋味跟更多人分享。看到客人呢，把这个把一碗面吃完，啊，那就是我的成就感。而老板娘黄延秋希望能够有机会把曾经得到的帮助回馈给更多人，就像当年老杯杯大方不藏私一样。我现在也想要说来帮助人家，因为现在真的是要找工作不好找，啊，你学个一技之长，你要肯做的话，一定是可以像我们这样。哎呀，我现在就是这种想法。面对困境，寻找出路，饮水思源，乐于分享，很大方的牛肉面。大方走进。